好，我回来了，太好了，我找到一个方法让我可以看得到荧幕，它可以充电，然后虽然远一点还可以继续画。那再来这个阶段呢，我们看得到画布已经干了哦，那我就刚好也来处理怎么样在画布干掉的时候，我还能够继续来作画。首先我要把这个这个船它的抽象的味道先表现出来。其实我刚才已经做了哈。那现在就是让我这个船它能够在利用色温的雾状区跟色彩区来产生左右的关系。那雾状区是怎么来？是来自于白色的光线，那慢慢渗透下来，然后有一些呢有流动的感觉。好，这个是我们要表现的重点。那我来把这个重点放进去。好，已经开始录了啊。有时候都会自己忘掉有没有按下去，然后花了半小时以后，惨了哈。好，首先这个题外话，首先呢，我们沾一点稀释剂哈，不要太多也不能太少因为太少你没有办法拖出像这种云的情况，太多它就会流下来那记得不要太用力太用力的话，它会喷的你到处都是，因为这个是扇形笔我相信有画过的人就会会心一笑有啦，就是安尼因为我太用力压下去，它这个扇形笔有一个喷溅的效果，就是说你可以把它做出一点一点的效果好，来我们把雕刻局部的亮色好，来这个局部咯，局部就是跳着雕的意思跳着雕。我想不用在我介绍跳着雕吧好，那我再讲一次好了。跳着雕呢，目的在什么呢？目的在于这个山是很远的山那山绝对不是一片纸它是一个立体的东西。那我们知道，我们球也是一个立体的地球是一个明显的立体。然后我举一个例子，我们叫海天一色就我常讲的，海跟天为什么一色呢？因为某些地方有个空气密度很厚，因为它远了嘛，对那你从你的视觉到这个海天交界的地点其实是蛮远的所以一远以后呢，你的视觉跟它的空间呢就拉大，它的密度就变厚，所以呢，它那个地方呢，它就变模糊了，就变空气遮住了它的交界了。那它的这个界限呢被模糊化以后，它就变成一色。OK， 好，那我们现在也在做这个海天一色要做在哪里很远第一个，那这个山哪里很远我们这地方把它保留起来那哪里很远？我们希望山顶它一定是尖的，它一定是最远。可是最远的地方我们现在没画那我们就选一个这个地方来最远慢慢的把笔带进去。你看我的笔，原来这个山呢，它本来就已经干了，对不对？那我现在把它颜色带进来，带出去。好了，那这个山就模糊了因为隐约的看到它在云雾里面那并不完全在云雾里面我现在把颜色弄得均匀一点。我现在来回的来回的笔触是什么意思呢？代表我要它很均匀你看一条一条的线不见了那来回的均匀的笔触。那我们刚才原来底部有白色的你看它现在又用得到了这个条白色跟这条白色那用到的目的是什么？就是我要展现这个横向的穿越的雾的关系那要把笔触抹掉因为它是雾嘛雾就不会有那个，你叫骑机车的时候不是有那种很快的那种速度感觉那个感觉不能要有因为它没有，它只是一个飘进来、渗透进来，它没有一个速度感的它只是一个飘进来的感觉，然后在这里形成了一个雾状区。好，
当然，这样的一个雾状区，你会看起来是像什么？像好像呃白白雾雾而已啊，你没有觉得它有什么感觉。可是呢，如果在底部呢，它有个很明显的形状跑出来啊，比如说我现在来勾勒一些形状，哎，重复它就会有形状啊。你看它慢慢的，好，这是凹陷，对不对？好了，跳着凹陷，跳着凹。跳着凹以后呢，中间它就会产生另外一种层次的空气出现，也就是说，在这两个凹的之间呢，它产生一个远山啊，那底部呢还有一座山。好了，那这个整座山呢被这个白色的雾状贯穿了，一直到哪里？一直到这里哈，它是一个渐层的关系。慢慢的变淡 ，OK。那因为光就这样过来啊，你就会看到光晕。好，这个光晕呢，一直要到下面来，它有一些要穿越我们刚才的特意留下的白色的物种啊，白色啊，特意留下来我们去雕刻的这种暗面，好，它穿越了暗面。那穿越暗面呢，不能是很锐利的哈，因为它是很隐约的啊，浅的，好，穿过来，好，各位可以看到光就这样过来，好，很简单。这些光到这里的时候，它有一个突然暗的地方，然后呢又产生了一个，因为湖了啊，日内瓦湖的水平面呢还是水平的。虽然它的标高是400-500公尺高啊，可是呢，实际上它还是平的，而且是冷色，所以我沾了一点点白色，一点点的 phthalo blue， 那么就很冷了，对不对？我们讲过 phthalo blue 是冷色里面最冷的一个蓝，当然有更冷的蓝了哈，但我们在这个9个颜色里面，我们选择了 phthalo blue 当做我们所有画画的一个调色的一个基础啊。这样的话，你就不用一直在适应所有的颜料啊，把工具简化成你可以用的，而不是把工具箱或工具车啊放在你的背后啊，代表你会那些工具啊。这个道理应该很简单哈，就是说，你不需要每次工具你都有哈，你要的是你能打仗的工具啊。你知道它的长度、它的力度、它的一切啊。好，靠近来了以后，雾状区进来以后呢，雾状慢慢消失了啊，开始产生什么色彩？好，一点点而已。可是呢，还是沾有很大的白色。那你晓得雾状区会成什么状呢？成光啊！你们看过舞台的光哈，像这个芭蕾舞光啊。芭蕾舞不是都会打一个光打在这个舞者身上啊？那是一个什么喇叭状啊？所以底部会宽一点，它是个喇叭状啊，从那么一条线这样啊约略的下来，那是不是会碰到船呢？会哈，所以呢，这个是光晕产生的地方哈，因为它撞击了船，撞击光撞击船有反射出来哈，那这个船的边缘呢，它就会有点模糊哈。好了，到这里就为止哈。这里是雾状区，这里是色彩区。好，雾状区我们把它做明显一点。我们晓得，我如果要让这地方变黑，那怎么办？它已经跟它有关哈，所以有个方式，你们把这里变亮一点，它就会变黑。好，那这个地方需不需要很均匀？不用哈，因为是光反射哈，有一点干笔的感觉啊，所以它就很强的光跑出来，啪撞到这里啊，很戏剧化的一种像 David Leville 在用明度表达这种舞台剧的光这个叫做戏剧性的光，我忘了英文哈，好像叫 dramatic， 就意思就是说这是一个人为设计的，就好比舞台的光一样，也是人为设计的它实际上我们大自然的环境或者说我们生活的环境里面
不会有舞台剧那种光哈。那因为为了凸显啊，比如说天鹅湖它白色的裙子，它的感觉那我们把色光加强然后产生很强的反白那这样它就会产生很漂亮的一个感觉。所以不管戏剧也好，或者是画画也好，那么很大的一个功用就是把我们平常人类不曾经注意到的，或者是不是那么注意到的东西呢，我们把它强化，把它凸显出来，然后放在舞台也好，画布也好，然后让我们其他人能够体会到，原来这个东西我好像记忆中有，那就形成了一个共鸣所谓我们共鸣大概多半就是这样形成的就跟你的记忆中平常不被唤起的东西，然后借由灯光色彩比如说我们现在用色彩，或者是我们看到的戏剧的舞台剧它的光线拿来唤起看画的人他的一个想法。好了，那这个地方呢，从很暗的暖色一直要靠近来，接近的时候呢，我们的暖色已经被我们用掉了。OK， 那表示说这里是一个很蓝的海的暗面。我们到了这里，我们就需要它有点变化。这里的彩度有点过高，但是呢，我如果把它变白呢，跟雾状区其实照片是这里这里是一个雾状区。可是我们已经把它规划成这样的时候，我们要改变这里呢是个色彩区，所以呢这边的色彩要更饱和，这边要变灰一点点。然后我们来试试看，怎么样让一个蓝色的蓝跟什么是补色呢？蓝跟紫色是补色，所以呢我们给它一点点的紫色蓝跟橘色说错了它是一个补色，所以呢我们就给它一点点灰。好，灰的产生呢，你也可以变成蓝灰好，来，我现在创造一个蓝灰出来。好，各位看到这就是蓝灰。好，这个蓝灰呢，所形成呢，就是我们特意设计的跟我们现在看到的如果你们看到图片就知道我都不一样的就是说我今天根据我的想法，我觉得这个地方是根据大自然的想法，或者说我们观察的大自然的一个现象呢，它可以是一个蓝一个灰，然后来呈现后方或远方的一个色彩区的一个感觉，那你就可以把它设计成这样。很多人说，哎呀，那这样不忠于原始画面最忠实的那叫做什么？叫照片那明明我们就不是要我们的竞争对手或者说我们的创作就是最大的困扰就是复制因为你如果要创作，就不能复制也意思就是说你在复制的过程里面，你就失去了创作所以没有所谓忠于原作，只是在于作品它出现的时候，它可以用到的部分，它的题材或资讯或者某一部分，你把它拿来使用，这样而已拿来创作你自己能做出来的东西。OK， 好，我们雕刻一下雕刻船的部分然后你会看到我每用到一次笔就会沾到白色，对不对？然后就回去再把颜料沾回来。好，那后面呢就把它融到我的背景那就很简单，你看起来就一模一样，而且一直维持这个方向这个光的行进的喇叭性的这种衔接的方式。好，那我们把暗面再加大一点，我们等一会儿要做比较夸张式的船的倒影。好，这回船的倒影呢，它就很明显了你看那个船体，它就非常明显。这个可能要再凹进去一点，因为透视的关系。
当然，我也可以用小一点的笔去很精确的画哈，但是我希望我们一直保持它抽象的感觉哈。再来把船，我的小画刀呢？在这。再来把船的底部的这个这个尾部的部分呢，我们把形状做出来一点啊。因为我们刚才刷过了黑色啊，所以你会看到黑色它这个已经不是很整齐，所以我希望它的船的尾部呢，稍微好有一点点带了一点点土黄哈。那土黄就是我们讲的 yellow ochre 哈，它是一个暖色哈，所以你这个暖色呢，它就不会在一个暗面里面呢，觉得它是一个冷色。因为它是个暖色，所以它感觉是什么凹陷进去的感觉啊。好，再来我们把它的颜色延伸到船的某一部分啊，否则它就会看起来它跟船没关系啊。好，那再把白色放进去，我的白色颜料快用完了哈。那这就是我想的啊，就是说你尽量用刚好啊，那不够我们再加啊，这样否则写生的时候呢，你就比较有办法使用全部的颜料啊，否则到时候没了啊，可能要去美术馆找了。然后呢，这个一点点的土黄呢，我们知道黄跟紫色呢，它是一个补色啊，所以我弄一点紫色让它变灰灰的。那我这个要做什么呢？就是要做这个船体底部的阴影。好，那这样就会很接近哈，要不然这个蓝色呢就觉得很突兀，因为它突然跳成蓝色。好，这个阴影呢，我们可以再加一点点暗的蓝色，让刚才我们也有加过了哈，可是因为我们那时候的光，我们后面没有把它变灰嘛哈，那现在变灰以后它就要更暗。好，形成一个船。那把这个暗面呢做出来，它是一个凸起状。好，从这里的色块，然后慢慢推出去，这样就不会让圆圆的哈，你觉得它好像是凸出来的哈。那这样的话就是一个帐篷的感觉。好，从这里没有颜色的地方雕刻出去。不小心会过来哈，没关系，你把原来颜色这里划过去。好了，我们把这个船尾画上去好了，因为这地方我们已经大概完成啊，这个地方我们再来改变一下让这个云某一个部分呢，让它白色跑出来。这样的话呢，我们就会更清楚的知道光从这边来。我沾了纯白的这个白色啊，那其实这里还没有干哈，然后我们就局部雕刻局部这里 OK， 然后再来这里雕刻你看都跳着跳即便你要画任何一个东西，要记得它不会一直亮这样你看是不是比较像云而且呢，它有一点点笔触这一点点的笔触有很大的帮忙，就是它形成了某部分呢，它凸起来。那我刚画左边呢，那个地方就是为了让我们觉得它这个两边空间呢是同一空间这是同一个空间，那就是个云你会觉得哇，好强的光OK， 我们把船底的阴影稍微再加暗一点因为我们水面的部分，我刚才根据我的想法我把它做成一个灰。
现在看起来好像比较干哈，比较没有反光哈，所以你们应该会看到比较清楚。好，有一些太过僵硬的部分，我把它跳着雕一下。好，我们来做一些精彩的这个冷色的光，它的反射光。我需要一点白色，因为我把白色用完了，所以我现在就挤一点点的白色颜料。那你们可以看到尤其像这个地方，它的反射光是很亮的啊，那叫厚涂啊，这就是我们期待我们要画出来最精彩的部分。可在画那之前呢，我需要先把那个船尾画上去，因为那个地方呢，需要一个比较不是那么亮的颜色。那我们先把不是那么亮的先放进去。那比较亮的呢就很好找了哈，因为它的颜色就是我们饱和度很高的白哈，titanium white 哈。也不用花很多心思去比较这叫什么覆盖性啊。大致上你画过，你就会晓得，因为每一样工具到你的手里面，你有动过笔，就会非常非常清楚哈。有时候我们是不是画画会这样子啊？就是，我也不晓得怎么讲，叫做手残也好啦，反正就是不小心啊，它就断了啊，线不见了啊，大概是这样啊。那无所谓的啊，画画它本来就是一个很随性的啊，你希望有时候它有笔触，有时候不希望有笔触，那有时候它就刚好跑出来啊，有时候就没有啊。那这个就是画画的乐趣嘛，对不对？啊，那也就是因为他的人的关系，造成每一张画都不一样啊。即便你要再画同一张画，你要不小心这样也很难啊。所以这个就是好玩的地方在这里啊，它的独特性也就会这样而产生。好，我们标示一些远方的建筑，那这些远方建筑我们叫做 edge 啊。你看我都随便点的，我想应该不会有人去查证那里有几个房子哈。然后这个的好处就是你是一个画家，你有无限的权限来创造你要改变的东西。好，就像沙滩啊。好，那现在沙滩在左边一点呢，会比较灰一点哈，可是还是有点黄色。好，我现在画的颜料呢，你看我那一直刮刮刮刮，你们听到的声音啊，那个就是我把调色盘有些已经有的存在的颜料，我再把它混合起来。这些混合的目的呢，不是说我要省一点哈，我会根据这边的冷一点啊、灰一点啊，或者色彩淡一点啊，去选择我要放的东西。好比说这个亮点啊，可能太低了啊，我需要它高一点，我先把它涂掉。涂掉呢，是不是拿个笔擦掉呢？或者是把颜料弄掉？不是啊，你上另外一个色块，好，然后呢，从下面把它带开。好了，你看它就会水平线拉高了一点哈。那这样看起来同一排在水面附近的建筑物好。然后这边是没有色彩的嘛所以我们放上不是色彩的灰的黑啊，好，那看起来好几层哈，然后某些更暗的放进去，那这样的话就会形成什么？这个好像是建筑物的阴影远远的看即便你们在画这个很小的地方。稍微用一点心思，哪些心思？就是你看起来觉得怪怪的地方觉得怪怪的，比如说像这样，这条线条不应该这么长这个已经超过水平面，好，把它划开。
它就变成那个建筑物很高，然后这地方不应该是干笔啊，因为这么远的地方它不应该有笔触啊，那把笔触磨掉。那这个小画刀就这么好用啊，你可以把颜料压入你的画布的孔里面，那这个地方呢就不会啊，就不用把它压入，因为你就要两边看起来说哦，这边在暗面，这边在亮面啊，那所以你眯着眼睛看啊，原来没错啊，是这样子。好了，那我们来把船做出来。这个是我们刚才做出来的光晕哈，所以你们看起来一团。好，这是船厚涂，好了，好就这样哈，所以不会皮皮错吧啊，也就是画，然后不要管，哎，画错了也没怎么样啊。好了，我们把一点光放进去啊，这是蛮厚的颜料，我们也给各位看看啊，这个还不够厚。好，然后呢，我们用的 broken color。这白跟黄的 broken color 就像这样，你看哈，里面有黄有白哈。OK， 好，那我们来做出水上面的反射光。好，放下去就好啊，不要移动它啊，稍微移动可以啦，因为你要做出水波嘛，你就不要管那边了哈。没有办法，你在这个随机做出来的时候，你还要跟它形状一样哈。好，那我们就慢慢跳。那这个地方你要平啊，为什么要平？因为要跟船一样。所以你可以看冷到冷暖啊，到黄之间有暗示的太阳的光线啊，这样就会很吸引人哈，因为那个地方是跟别的地方颜色不太一样。好，那我们把船的船边缘勾勒一下，这就我们常常在看到那个吴兆明老师哈，这个尊重一下好。那你会看到他的 H 非常强烈啊，尤其他画完人像人体以后，那个衣服，那它的明度非常接近灰色放得非常好，然后局部的色彩呢，通常雕刻出这个衣服的动态感啊，所以我们常常看到说那就包一条围巾的，类似像这样的一个概念啊。可是他对那个皱褶的研究就非常清楚，什么地方会有皱褶。好，来，我现在把这个船尾，好，那这一个呢，黑需要一点点渐层，好，我是慢慢带过来的。好，碰一下，好，这也好了，叫我每天运动一下。好，再来。好，那有一些点呢，我们注意去看，有很多我们让物件凸显出它的形，在暗面你怎么办呢？要它一个光点就可以，一个光点，好，你可以看到，这个光点，好，那另外一个地方再补足一个光点，你可以用不同的色彩啊，那这个 H 呢就会形成刚才我说的非常强烈的力量。好，然后有了亮呢，你需要暗哈，然后才能够让这条很亮的这个船的边缘线条出来啊。所以你看，你用花刀，用一个明度比较低的色彩啊，什么颜色倒是无所谓哈，不要去抢那个黑就好了啊。
这个结构就非常重要了哦，不能说我随便摆了哈，因为如果你随便摆，这个船的形状就不会出现。好，慢慢接近了哈，然后我们雕刻一下这个水面的光影。好，水面的光影应该是一点白一点蓝。那这样子呢，它很突兀，对不对？因为它这里应该不会这么亮，那我们就把色彩把它带进来哈，把笔洗干净。那因为我们要的是这个船底的这个 edge， 那我们不要的是这个，好，那就很简单，就把颜色，这个太用力了哈，带一点颜色进来。这个颜色是ultramarine 灰，饱和度蛮高的了哈。现在好，你看就补回来了哈，补回来，然后慢慢的，轻轻的哈，把你这个刚才的那一块局部哈，用你的这个尖的地方，好，用尖的地方把刚才 parking 在这边的色彩，好，我们先把色彩放这里，好，轻轻的带过来。好，那这个颜色就有点跳出来嘛哈，我们再把它用这个颜色覆盖回去啊，让它变平的。这样的话，你就可以解决掉色彩从彩到灰这样的一个问题哈。你看，我们现在把色彩放进去，这是一样是 ultramarine 哈，我都没有调几乎没有调了哈，几乎没有调其他色，所以它饱和度很高嘛。饱和度很高的东西到了灰的地方啊，现在达到灰的地方，它慢慢把灰色带开。再一次啊，那串门用完了哈，好，好，然后待会再处理这块，等它快干了再处理。好，我们现在看到这个船这样子啊，我需要一点点厚涂放在这个船身上，好，然后显示它非常强烈的反射光。好，这是你可以表达。这个我们现在要画的这个船，它其实受到很强的光线，好，把小指头顶着，好，顺着这个船的船身，好，给它放进来。诶，不够啊，因为我放的颜料太少啊，我现在都多一点。好，那这次呢，我就顺着这个方向。好强的光哈，好，那需要一点绿色来表达它其实船前面还有东西。好，那这个地方要稍微把它弄平。好，这艘船就好亮。好，那我们就觉得说这个水面呢，其实它不会那么整齐哈，所以你可以用画刀带掉，抹一部分就好了。好，抹一部分，它这样它就水，看它就水波荡漾不要一直弄哈，就是跳着用好，这样就跳着用。好，一部分，好，那弧度越来越小哈。有一些连着，有些是断的哈。好，这地方显然就太亮了哈。好，我们把它边暗一点。好了，那个船的阴影我们就画出来了哈。你看，我们刚才看不到那个船身那个锐利的这个船底部的阴影啊。那我们现在，因为我们刚才做了一些布局啊，我们把暗面先放进去了亮面啊，那这样船它就尾巴它就有一点光线啊。
这个的暗面呢，它不是一个很单独存在的，它是跟船有关系的，所以我们有一些色彩要融进去。好，然后这个要顺着船的形状。好，我把白放进去，表示这个是船的我不知道怎么称呼船头的，反正都会有一个尖尖的啦。不用太长，这代表船的长度，它也是受到光线。好，来我买一点色彩在暗面，这是cadmium red 非常红的非常红的颜色，就是强光，对不对？色彩出现在这里。好，慢慢渐层不见。这个在图片上不会有的，这是存在你的观念里面，因为你曾经观察过有很多暗面里面可以出现这些东西，所以合理的，你把大自然的合理的一个形状或者色彩，你把它摆进去，它会很吸引人，它就是大家觉得怎么会可是看起来蛮对的但是好像大家都有看过这样的经验，但是不知道怎么去也就是说现场你看不到，可是你在画面上看到了，你就觉得这个好像很熟悉的一个色彩或者色块，就是我们刚才埋进去的红色。各位看到我都没有在滑动了那原因就是我需要后涂，因为这个地方是 H 很强很强的地方然后包括船的阴影、船的这个倒影是一个很强烈的地方。OK， 好，这地方有个浮球来，我们把浮球放进去我并不是每样东西都照抄但我觉得它可能有需要让这个船不会觉得它只是一个浮在某个地方的没有跟环境相关的时候，我需要环境的某一些东西，比如说这样的一个球呢，还有一点阴影。好，那这样的话，它可能会比较像比较把空间拉近一点。这个的黄色怎么办呢？只好用一个很蓝的蓝来演示出这个反晕光晕。我们就知道船到这里。好，大致上快完成了。我刚不好意思，就是这个iPad 的电源没有了，我现在是插着电源来画的所以基本上还可以了就是我还是解决了这个问题画画应该就是这样子不断的有问题。假如换了环境换到一个比较不舒服的环境通常我们都在舒服的环境画嘛那我们现在换了一个比较不舒服的环境我们怎么去解决它而已。好，我想我今天示范就到这里。欠一个签名。好，给熊掌。今天一定超过我刚讲的50分钟。我也不晓得能不能放上 YouTube。这段影片有没有缘分跟各位见面？不过我还是把它画完，我还是把它说完说完我的想法。各位回去也可以自己这样做做看让自己的话能够用你自己的想法去把它讲出来。好，我们现在把这个正确的位置再把它修改一下。好，这样就会更接近更接近这个船底锐利的底部的阴影这个很像我们
以前常画画的时候的雕刻啊，就是一寸一寸雕，很接近，但不是。因为什么？因为我们已经把所有的观念放进去，然后才开始做非常非常细节的修正啊。我把厚涂拿掉，啊，阴影里面不会有厚涂，但我需要一点红色，就这样子。OK。